是不是该安静地走开，还是该在这里等待，等你明白我给你的爱永远都不能走开。哇，真的很难得可以听到郭富城在这里不跳舞，然后很安静的坐在这里真正的唱歌。对对 对, 对, 对，很难得啊，这好像第一次哎，坐在这里慢慢唱，慢慢唱歌啊，都不用对对对对，不用你这样跳得很满头是汗这样。对啊对啊，第一次这样的感觉会不会觉得说唱起歌来比较专心？都会会啊、哦、有时候唱歌唱歌的时候你还要跳舞，你就会顾及到舞蹈动作啦，对对对，那个下面这个动作怎么跳，还有美不美啦，那唱歌难免就会分心。对，那对，如果安静在这边坐着的时候呢，唱歌就会感觉到起另外一种感情出来，味道很舒服，然后坐在这里很轻松，很轻松，对不 对, 对？没有在台上啊，一直在跳，样是另外一种感觉。对，而且多说实在，因为郭富城要唱，每次要唱歌的时候就是要跳舞，所以呢、嗯、比较难听到您唱现场。那这一次，这一次呢，很难得能够在我们周末摄影棚呢听到你唱现场，算是很少了，很少啊，比较少。所以呢，觉得我们都发觉，其实郭富城唱歌越来越。还要继续、哎、越来越好听，而且越来越有感情，很难得。那说实在，郭富城的情歌呢跟一般的歌手都不太一样。嗯，你的歌总是让人家觉得好像这个男孩子呢是比较那种受伤害的，然后多愁善感的、嗯、然后那种比较无奈的歌曲比较多。只有有没有 我觉得就是在前几张的唱片比较旧的歌曲方面、嗯、我觉得我自己是比较感觉是比较忧郁一点，忧郁一点，忧郁一点。嗯，包括有一首歌曲叫《我不认输》，对，我好像是我不认输，其实他还是受了伤害，才说死不承认说我不认输，所以还是那种还是受伤害的歌曲，对不对？一点点，一点点。不过这样的特色呢，再加上那种郭富城的那种眼神呢、啊嗯，所以其实说起来哦、啊。现在我们国内有很多旧曲新唱的歌曲，就是 你唱的歌曲有很多人会去把它 翻唱重新翻唱、嗯、那郭富城的歌曲呢比较少让人家翻唱，你是意外的、哎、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是可能是因为这样受伤的歌曲呢配上你的眼神呢、嗯、比较已经发挥到一个淋漓尽致的一个程度、嗯、所以已经唱到一个水平，很少人能够再突破你的这种现状，唱得比你更好。我觉得不会、嗯、真的不会，真的是只有一个人意外。没有，这首歌曲大概 唯一有一首歌曲是我重新把你翻唱、嗯、然后把它改成男女对唱，因为我觉得这首歌曲有时候把它改成男女对唱呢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地方、嗯、今天有没有机会跟你唱这首歌曲，叫做到底有谁能告诉我。当然有了，好不好？我们来试试看。 好梦里的风风光光，我又曾经拥有什么，来来去去过过往往，真心付出结果又如何？请告诉我，好不好听？你唱的比我好。没有没有没有，这首歌呢其实还是你唱的很有你自己的味道。不过每跟你唱这首歌曲的时候，我的 key 要稍微。稍微要也很这个很对对对，因为这个 key 是比较高，对我来讲比较高一点，女生要比较高、嗯、对我来讲高音的唱不上去、嗯、太高的不行了，对对，所以我们俩稍微有时候会打架，音域稍微有点打架。对对对，不过呢说实在呢我另外一点我要值得一提的，就是我最欣赏的，其实很多小女孩啊，女孩子呢喜欢你的这种舞蹈动作了，或者是那种整个肢体语言那种感觉。那我自己个人最欣赏你的呢，其实是你的眼神。我觉得你的眼神可以千变万化，可以性感，可以内敛，可以就是很无辜的，什么眼神都可以做得出来啊。没有，不是。而且其实我在这里要趁这个机会，有机会跟你聊天。嗯，其实平常还真是没有机会跟你聊天，纵然是在摄影棚碰到你的时候，一直都是匆匆忙忙。对，那有一个问题就是很想请教你啊，就是这个拍照的问题。好，因为据我所知呢，你在拍照的时候呢，这个摄影师常常在我面前夸赞你。
蛮嫉妒的。你先生嘛，因为呢，他常会跟我提到说，郭富城这个人真是天生的艺人，很厉害。为什么？你怎么样可以在一个小小的这个，其实像我们在摄影机哦，可能电视的感觉比较大一点，对对啊，你可以在很多地，这么大的一个地方可以跳舞了。嗯，那可是你在拍照的时候，那个照相机就这么一个小，这么小啊，那你的范围可能就是这么一点点一个框框。然后你如何在这么一个小小的框框里面去表现100多种的神情，这一点都不夸张啊！这是摄影师告诉我说，他说，哎，你可以在小小的框框里面啊，这个照相机不动，然后你可以有大概他一按快门就100多张，而且每一张出来的表情都不一样，怎么样可以掌握这些？是没有啊，嗯，因为你先生一看到我了，我们好。平常我们一看到就聊天，哎，都不是聊啊，就是有一些平常是工作的时候，就说啊，我们这一张专辑，我们的风格怎么样，要抓对这个风格来拍照就比较快。嗯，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没有抓到这个我们要的主题，哪里拍10000张也没用，可能10000张没有挑到一张。但是你要把一个主题知道，要把这个范围缩小。譬如说呢？缩小之后，譬如说，好像这一张的。这个专辑就是新专辑，新的专辑里面，我们只有一点就是啊，性感的，性感，就是走一点，有一点点的性感的味道，而且有一种神秘的感。嗯，那比如说在我们拍照的时候，有一点会变成是会缩小这个范围。嗯，如果你没有抓到这个哦，我们今天这一张专辑里面，有一个就是主题，我们要先出去，先出去就是这个照片的，要跟以往不一样，要性感啊，要。有另外一种的味道的时候，那边人说，这要很快要自己要知道哦，这一张专辑，我知道我自己唱的是什么类型的歌曲。比如说很性感的，那我就肯定要表现一些，要表现一些比较性感，但是你，就是你不要表现那个性感的感觉有很多嘛。嗯，对，可能是100种，100种的话，你一个范围缩小了，再缩小到50种，50种要你自己再缩小到10种之后，那就可以在10种里面。从不同的角度，然后不同感觉，最重要是内心。嗯，拍照我觉得是内心的感觉，从内心散发出来的那种性感，对，从内心来才有面孔，才有东西。那你内心怎么样？怎么样去想说我要拍出一个很性感的那种表情？内心要去想什么？因为内心一个性感的话，有过分，有很过分的性感，哦，有含蓄一点的含蓄的性感。然后发自外，就是内在的性感，他就会在脸上表现出来。还有跟那个衣服也是很重要哦，所以服装其实也很重要。因为你拍一张照片的时候，你不单只是卡到你的脸，也会搭到一点点衣服，好像今天这样穿的这个皮夹克，对，对不对？就会觉得你会带一点神秘的感觉。但是如果你单拍这个头。看不到衣服的话，还不晓得你有这张专辑是什么感觉。对，可能要带一点点衣服的，比如说领子啊，或者领子啊，或者是一个脖子，有衣服的感觉，一个质感，然后搭到脸孔、嗯，然后再加上你内在的东西出来，会觉得会就很好看。其实服装给你的感觉很重要。如果今天穿的这个黑色皮衣，可能你所表现的就是比较神秘感，对对，或者是帅气的那种感觉。对，但是我穿皮夹克也可以，比如说。反过来，本来一般就是穿皮夹克的时候，比较人也有一种就是神秘感啊，有一种比较很酷的感觉，很冷啊，对对对，很酷的样子。但是如果反过来，我们今天穿这个皮夹克，但是要跳快的，这个内心是一个快的舞，不是一个神秘的，一个很轻松的一个舞蹈。等来变成说，你内心也想一些比较不是啊。很酷这样子，他可能是发自内心的话，反正心里要有笑容就会出来，心里要有那样的感觉，就是心里也是要随时充满那种音乐，你今天要表现的这些音乐的感觉。但是这个也是一种，然后另外还有最重要，当然是摄影师的厉害啊，摄影师是，因为摄影师是找你的。那也很重要，对，没错。对，陈先生算是很厉害。好，谈了这么多，那个说到对对 对, 对，说到自己人就不要再说了。不过我们今天很难得呢，请郭富城来到这里为我们唱歌曲。我想应该再多带一首歌曲，好不好？好，因为很少，大部分都听，像刚刚也是都听你唱你自己的歌。有没有机会可以请你唱这个老歌？你会不会唱老歌？其实
一点点啊，一点点， 一部分的旧歌也会，也会这样吧。我选一首老歌，大家都很熟悉的老歌，我相信你也会唱，我们来合唱好不好？好，这首歌叫《情人的眼泪》，好，怎么样？好，来，老师。要不是老情人跟我要分开，我眼泪不会掉下来，掉下来。非常谢谢郭富城给我们安排这么好听的歌曲，下次还能够有机会常常请你来到我们周末摄影棚安排这样现场的歌曲，好的，好不 好谢谢你，不客气，待会别忘了继续收看我们的周末摄影棚。